酒。哎呀，不想喽，耽搁了事情，警方等会儿我们两个找你们去。大哥，山门口那边好像有点动静。又疑神疑鬼的，有大哥在这儿把守，哪个？可惜老夫我是遇不到你，莫以为还能过了老子这关。没对哦，有个毛脸猴上过。敢来此处扰我清修，又是只猴子。施主不如放下棍棒，也和我学点佛法，如何？莫非就是大王说的那个天？